在业主群里，一个怀孕的邻居竟然大言不惭地说要每户给她5万块钱，只要5万，我老公就能帮你们怀孕哦。我老公超级厉害，一定能帮你们生个儿子。一夜7次，时间有限，抓紧啦！整栋楼的小孩都是亲兄弟，多好的事啊！其他业主被他这么一骚扰，个个怨气横生，我可看不下去了，直接发了张猛男娇羞照片。哥哥好猛，我喜欢，你看我可以吗？不用生儿子，人来就行。这年头找个一怪不容易的，我刚买了房子，乔迁之日，我妈特意给我选了个好日子，她还一个劲儿地叮嘱我，边月，你控制好自己的情绪，有事找我们。我哪有心思理他们，直接关门送客。一低头，竟在家门口看到一张小卡片，一个油腻男展示着肱二头肌，上面印着6个大字：精子质量牛逼。我翻个白眼，把卡片撕了扔进垃圾桶。还没等我进家门呢，电话就打到我手机上了，提供人类高质量男性，精子质量遥遥领先，保你一胎得子。啥玩意儿？哪来的诈骗信息？我刚住进来，手机号就被卖给传销组织了。见我不说话，电话那头的女人又开始推销，5万块买你后半生无虞，买你晚年孙绕膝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我淡淡的哦了一声，这么好的事让你妈生吧。说完就挂了电话，关上门，我站在窗边，长长的舒了一口气。独居生活，我的幸福即将开始。可还没等我收拾完东西，手机就不停发出提示音，烦死了。拿起来一看，是忘了屏蔽小区群消息。打开一看，里面的内容把我逗笑了。业主群里，一个怀孕的邻居大言不惭，要每户给她5万块钱，只要5万，我老公就能帮你们怀孕哦。我老公超厉害的，肯定能帮你们生儿子。一夜7次，时间有限，抓紧啦！到时候整栋楼的小孩都是亲兄弟，多好的事啊！下面紧跟着一长溜男人，穿3角内裤，赤裸上半身展示身材的照片，跟我在地上看到的小卡片上的男人一模一样。我诧异的挑挑眉，我买房子的时候挑了好久，咋就挑到这么个公然卖脏的小区呢？我赶紧给物业打电话询问此事，可物业却说，哎，这户人家一直这样，谁都拿他们没办法，因为他们家都不知道搬走多少业主了，您都住进来了，多担待吧。说完就挂断了电话。我咬着手指头看着群内容，出来斥责他的邻居都被劈头盖脸的骂了一顿。我们夫妻俩是在造福人类，我早就统计过了，群里500个人，有272个单身女性，天天说不结婚不生孩子，你们都不生，地球毁灭了怎么办？只要5万就能让你们的生命得到延续。我缓缓勾起唇角，嘿，今天还真是个好日子，搬家第1天就遇到这么有意思的事。于是我换了个头像，在群里发了一张猛男娇羞照片，哥哥好猛，我喜欢，你看我可以吗？不用生儿子，人来就行。这年头找个一怪不容易的。这话一出，群里瞬间安静了。大概5分钟后，那女人在群里发了好几条60秒的语音，我听都没听，转手又发了好几张男童的刑具图片过去。哥哥是 S 还是 M？ 住在1501对吧？我这就来了哦。说完，我抓起帽子，两眼放光的坐电梯跑上去。那女人吓得在群里发公告：男童勿扰，男童勿扰，我老公性取向正常，你不要过来。我到了1501，砰砰砰的敲门又踹门，里面响起女人的尖叫声和男人的怒斥声：滚啦，老子不喜欢男人，小心我告诉你性骚扰，知不知道？滚！好不容易找到这么个玩物，我才不滚呢。见我一直不说话，里面的男人偷偷的趴在猫眼上往外看，正好看到我紧贴在门上的眼珠，我草泥马，吓老子一跳，死变态，滚！我粗着嗓子坏笑2声，顺手把他家猫眼给堵死了。回到家，我又在群里发消息，装什么矜持啊，男人的草期很短的，出来卖还挑3拣4的，威猛的我最喜欢了，别装了，你那边子弹早就上膛了吧？点句 PG， 我搓着手期待那个败类回复，可这夫妻俩却当起了缩头乌龟。群里的邻居们开始接二连三的加我，纷纷说终于有人能治他们了。有几个自来熟的还跑到我家喝酒唠嗑，看到我是个年纪不大的女孩子时愣了一下，笑容很快就僵硬住了。妹子，你以后小心点，那夫妻俩可不是能吃亏的主。我强忍着心底情不自禁流露出的兴奋，生怕这些友善的邻居觉得我是个怪胎。妹子，不然你还是回家跟父母住一段时间吧，他们肯定会来找你麻烦。听我们的，你先去避避风头。我无所谓的挠挠头笑笑，没事儿，我学过防身术。哼，我就等着他们上门呢。我在家闲得发慌，等了一整天，1501那儿一点动静都没有。谁能想到，到了晚上，我的手机突然不停地接到陌生电话。哪位？电话那头的人一个比一个闷骚。弟弟，听说你花样不少呢，来酒店找哥哥玩玩呗。来酒店1924房间，哥哥亲自用海蓝之谜给你保养小屁屁，咋样？道具都准备好了。5星级酒店2413房间，赶紧来！我被气笑了，你们从哪儿弄到我手机号的？不是你自己把联系方式发到群里的吗？这个手机的主人呢？重金求医呀！快来吧，弟弟！哼，用脚趾头想想都知道是1501干的好事。不过不好意思，我可是女生。我故意发出一阵无奈的叹气声。兄弟，你们这是让那些看不起同性恋的人看笑话了吧？我一个女孩子可不在你们男童的兴趣范围内。每次说完这句话，电话对面的夹子音立马就正常了，同时也惹得
的众多一暴跳如雷。他妈的，那2个老家伙真把铃当女人了，以为我们没脾气啊，耍我们呢，嘿嘿。我趁机火上浇油几句，还把1501的家庭地址告诉了他们，顺便混进了他们的群。看着众人怒气冲冲的准备去找1501算账，我兴奋地笑出了声。这房子买的真值啊，每天都这么有意思，我想抑郁都难。半个小时后，楼上响起一阵嘈杂的敲门声和咒骂声，果然是一呀，脾气够火爆的。我就住在他们家楼下，摔东西的声音听得一清二楚，骂声持续了半个小时才停下来。我靠在门口，默默开始倒计时。我知道，一旦他们知道我是女孩子，肯定会立刻找下来。我算好时间开门，那男人一脚踹空，摔了个狗啃泥。我随手把柜子上的1分钱钢镚扔给他，初次见面不用行这么大礼吧？他一下子从地上蹦起来，指着我的鼻子就破口大骂：“你个小贱货，还装同性恋吓唬老子，恶心死了！”他老婆挺着个大肚子慢悠悠地走来，紧接着补上一句：“还有误工费。”我歪着头问：“怎么耽误工作了？”他老婆捏着那男人的脸，想让我好好看看他脸上的伤。我老公是专门给女人提供优质精子，让女人怀孕生子的，这份工作体验感和观感最重要。他现在鼻青脸肿的，怎么给别人服务？我沉默地看着这对夫妻，还真是头一回见有人把出卖身体说得这么冠冕堂皇。你盯着我们看啥？10万，赶紧拿出来，能买得起这房子。我不信你没钱，拿不出来我就……他捧着肚子往后仰，哎呦哎呦的喊肚子疼。看他这熟练的样子，肯定是惯犯了。我看了一眼楼道里的监控，直接打断他的表演。你在群里说5万一次，现在要我10万，是不是我买了你老公了？想让我掏钱也行，不过我总得验验货吧，是好是坏得看看啊。那夫妻俩一愣，女人的态度明显缓和了一些。你想找我老公，真给10万？我挑挑眉毛，没再说话。只见那2人对视一眼，女人拼命给男人使眼色，男人昂着头，一脸高傲，下一秒直接把裤子脱了。我假装吓得尖叫一声，然后大喊耍流氓，说完就砰地关上了门。2人一愣，又开始不停地敲门大骂：“出来！你不能白看我老公的宝贝，刚刚是你要看的，你给我死出来啊！”可这次我说什么也不开门，夫妻俩折腾了10分钟后，气冲冲地走了。临走还扔下一句狠话：“好，你有种就别出门，以后见你一次打你一次。”我被这对奇葩夫妻弄得兴奋过头，晚上吃了2颗药才睡着。第2天我早早出门准备去医院，谁能想到冤家路窄，在电梯里碰到了他们。在他们那恶狠狠的注视下，我面无表情地走进电梯，站在一旁。空气仿佛凝固了好几秒，电梯缓缓下降，我心里不停地告诉自己，忍一忍脾气，马上就能出去了。可下一秒，一只咸猪手就朝我屁股伸过来，我下意识地躲开。你干什么？那男人被我甩开后，一脸无赖相。咋了？昨天你看了我，今天我摸摸你，不是很正常吗？礼尚往来是传统美德，懂不懂？我紧紧攥着拳头，瞥了一眼电梯上跳动的数字，5楼了。他老婆笑得特别欠揍，平时想让我老公摸你，你还得付钱呢，今天就当给你个福利，你欠我们家的10万块啥时候还？我没吭声，一股怒火在胸口乱窜，忍无可忍就无需再忍。电梯门一开，我就揪住那个男人的衣领，粗暴地把他拽了出去。他猝不及防，大喊着：“电梯里的监控坏了，你没证据证明！”我一拳狠狠砸在他脸上，他因为惯性仰头往后倒，又被我揪住一边胳膊来了个过肩摔，砰的一声倒地后，我的怒火还是直冲天灵盖，尤其是他老婆吓得哇哇大叫，他还龇牙咧嘴地骂我：“你个小婊子哪来的这么大力气？是你先动手的，老子今天打死你都算正当防卫。”我四处看了看，没找到趁手的家伙，就把目光落在了电梯旁边的垃圾桶上，打死我，看看今天谁先死。说完，我抱起垃圾桶就朝他砸下去，他吓得瞳孔骤缩，赶紧往旁边一滚躲开了。我哼了一声，砸空了。那女人哆哆嗦嗦的报警，男人撒腿就跑，嘴里还喊着杀人了，杀人了。警察来的时候，那女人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，她莫名其妙就发狂，下手可狠了，那么大的垃圾桶就往我老公身上砸，这是想把人往死里弄啊。那男人端着自己一边的胳膊大声控诉，我要让他坐牢，我要去验伤。我在旁边一直低着头坐着，努力平复情绪。警察叔叔走到我面前，把头抬起来，你怎么下手这么狠？这都能构成罪名了，知不知道？你和我对视后，他后半句话突然卡住了，接着眼睛一亮，是你。1501的女人挺着肚子站起来，你们认识？警察看了我一眼，淡淡说道，哦，这小姑娘有抑郁症，上次想跳楼自杀就是我救下来的。说完，他清了清嗓子，恢复严肃的表情，不管怎样，动手打人就是不对，你为啥动手？我抬眸看了那男人一眼，冷冷地说，他耍流氓，在电梯里摸我屁股。男人一下子站起来，你有啥证据？拿不出证据你就是造谣，罪加一等，你得对我负责。我胳膊都
都被你打断了。我冷笑一声，先给警察看了小区群里的聊天记录。警察看完脸都黑了，国家严厉打击黄赌，你们在群里公然揽客，夫妻俩又搬出那套为人类绵延子嗣的说法，可警察才不吃这一套。被严厉训斥后，他们又梗着脖子说我们就是说说，又没真干啥。我笑了，那昨晚在我家耍流氓脱裤子的是谁？警察叔叔，我申请调取我家门口的监控录像。两人的脸这才变白了。群里的聊天记录加上监控录像，他耍流氓的罪名跑不了了。警察调取监控回来后，对他们厉声训斥，但这夫妻俩死皮赖脸的反咬一口。你们和这女的认识，谁知道会不会偏袒？我老公被打成这样，我们要立案。还有，我要求换个警察负责这事。警察叔叔被气得没话说，但也只能答应他们的要求。那女人趾高气扬地看着我，你不想坐牢也行，赔偿我们30万。我没理她，而是看着外面，你看外面发呆干啥？我跟你说话呢。我这才收回视线看了她一眼。秋天了，外面的土松了，实在不行你们俩赶紧收拾东西走人。那女人反应了一会儿才明白啥意思，气得脸通红。警察同志，你看看她这死样子，我怀疑她就是故意和我们坐一趟电梯，还穿个裙子引诱我老公摸她。警察让她闭嘴，可能因为我是抑郁症患者，还有自杀倾向，问我话的时候态度温柔了些。你今天出门准备干啥去？我去医院拿药。你的抑郁症好点了吗？我瞥了那对夫妻一眼，转成双向了。这话一出，警察们面露惊讶，那对夫妻的表情变成了惊恐。双向，他有精神病。我阴恻恻地笑了。是啊，我有精神病，还有医院的诊断证明呢。他们惹我在先，我精神病发作打了他不过分吧？那对夫妻说不要赔偿了，强烈要求警察把我关起来，不让我回家。但很遗憾，警察叔叔只是叮嘱我以后尽量别动手就没事了，反倒是那对夫妻被狠狠教育了一顿。你们的行为都快触碰到法律红线了。还有，人家小姑娘本来病情挺稳定的，你非去招惹人家干啥？从警察局出来后，那对夫妻看我的眼神满是警惕和不甘。是啊，白挨打一顿能甘心才怪。临走前，我故意吓唬他们，意味深长地说，以后少惹我，说不定哪天我病发就发疯了哦。大家都知道，精神病失手杀了人不用承担刑事责任。夫妻俩吓得缩了一下，女人也开始一脸痛苦地捧着肚子。老公，我肚子紧绷绷的疼。那男人一开始没反应，直到他老婆又带着哭腔补上一句，老公，这次是真的。男人神色一滞，顿时紧张起来。妈的，我宝贝儿子要是有啥事我要你的命。从医院一回来，群消息又是99加，点进去一看，原来是那两口子在群里添油加醋的说我的病情呢。14楼新搬来的那个是神经病，危险指数10颗星，咱们得团结起来把他赶出去。这么高档的小区咋能让个精神病住着？物业，物业，下面还发了好几张她老公打着石膏以及她在医院挂水的照片。你们瞧瞧，我老公都被他打成啥样了？这样的人住在咱们小区就是个安全隐患。你们是没看到他打人的时候那力气多大，太吓人了，吓得我肚子疼都来医院保胎了。他想利用舆论把我赶走，可惜物业根本不管这事儿，其他住户对他的话更是不屑一顾。1501，你别在这儿颠倒黑白，谁不知道你老公挨打是因为耍流氓啊？我看人家小姑娘做的对，活该你老公手贱摸人家屁股。你不是让你老公赚钱吗？现在咋不赚了？真正该搬走的是你们家，你们比神经病还神经病。你怀孕8个月有7个月都喊肚子疼，少来碰瓷。看着业主们的反应，我点头表示认可。其实我的病没那么严重，一般情况下我能控制住自己。搬出来住之前，我妈千叮咛万嘱咐，一定不能乱发脾气，但对付这种人，发疯就是最好的办法。那孕妇气的情绪失控，又开始狂发60秒语音骂人，你们就不听我的吧？我们的今天就是你们的明天，让那个神经病把你们都杀了。我轻点屏幕，打了几个字，再乱说话我去找你哦。他立马闭嘴了，但其他邻居纷纷冒泡，牛，今天早上我看到你的壮举了，终于有人能制住这对夫妻了，千万别搬走。比起精神疾病，我更怕变态。我捧着手机嘿嘿一笑，心里竟然涌起一丝莫名的责任感。大家放心，这2个败类就交给我吧。1501的夫妻一门心思要把我赶走，调动舆论不成，那女人又跑去物业闹了好几天。可我自己的房子，我爱咋住咋住，我不但不走，还买了1猫1狗作伴，同时还在小区里认识了几个朋友。我性格孤僻，不爱出门，那几个人就天天傍晚来敲我家门，强行带我去楼下散步。又一次在楼下碰到的时候，那孕妇立马停下脚步，躲到了她老公身后。你这个神经病咋还乱逛？其他人想替我说话，那可不行，我抢先开口，你家里那2条疯狗都能出来晃悠，我神经病咋就不行了？说完，我得意地昂着头走了。自从搬到这儿以后，我内耗的毛病好像都被这对夫妻给逼没了，这2人直接成了我坏情绪的发泄筒。编音乐，那男人看你的眼神都快把你杀了，可就是不敢说话。牛，你有精神类疾病还会防身术，简直 buff 叠满了呀。编音乐，虽然打人不对，但你勇敢教训流氓的样子真的很酷。我惊讶地看着那几个人，以前和爸妈一起住的时候，他们说的最多的就是让我少出门，免得病发吓到别人。可我只是双向出妻啊，在警察局那么说就是故意吓唬那对恶心夫妻的。我有点不好
好意思地挠挠头，怎么觉得这话怪怪的？被我打过一次，他应该不敢再对别人耍流氓了。同行的2个女生对视一眼，叹了口气，你们也被骚扰过？同行的男生气得握紧了拳头，何止他们，估计这小区里1半的女生都被骚扰过。妈的，简直就是畜生！我有点后悔了，早知道就把他的手指头一根一根掰断。只是这对夫妻很快又做了让我病情不稳定的事。我和邻居在楼下转了几圈后回家，一打开门，一股血腥味扑面而来，我心里猛地一沉，第一反应是我的宠物生病了。开灯一看，家里到处都是红色的小猫脚印，墙壁上还有飞溅的血迹，好好的小猫尾巴断了一半，血还在不停地流。另一边，我的小狗嘴巴上也挂着血，趴在地上呜咽。这画面冲击力极大，我的手立刻颤抖起来。我赶紧带着它们去了宠物医院。小猫的尾巴没完全断，缝了针还能勉强愈合，但小狗拍完片子显示内脏受了伤，需要住院挂水治疗。我掐着自己腰间的肉，强迫自己镇定下来。医生，这伤是怎么形成的？会不会是他们俩在家打架弄的？医生神情怪异地看我一眼，然后指了指猫尾巴上的伤口，伤口这么平整，一看就是被人切断的。小姑娘，养了宠物就要好好负责，虐宠可是违背道德的。虐宠怎么可能？不是我弄的。我第一时间把爸妈叫到宠物医院，看到他们的惨状，我揪心不已。再这么下去，我都想砍人了。回家后，我赶紧去检查房间。路过走廊时，我看了下走廊里的摄像头，结果发现摄像头坏了，门锁也有被撬动的迹象，一看就是有预谋的作案。这傻逼以为毁掉走廊里的摄像头就行了。我家是只黑猫，经常藏到角落里找不到，为了它，我特意在家装了个小型摄像头，在监控画面里看到1501那个男人潜入我家虐猫，我家狗上去咬他，又被一脚踹开后，我气炸了，一股怒火在身体里奔腾不息。我第一反应是报警，但又硬生生克制住了。报警只会让他赔点钱，根本不痛不痒。这家子载重，不想好好活就去死。我带着满腔怒火冲到楼下踹门，可那家人打定主意躲在里面不出来，还叫嚣精神病又发疯了，我们就不出去，你能把我们咋地？哈哈哈哈！打不过我们不会躲吗？有招你就想去，没招你就死去呀！有招就想去。我的目光落到他家门口的灭火器上，笑了1下、2下、3下，门锁被我砸坏了。屋子里的人吓得嗷嗷大叫，我的太阳穴突突的跳，同时也越来越兴奋。好好的一道门，硬是被我用灭火器砸出个洞，然后把手伸进去打开了门。听到咔嗒一声响后，那对夫妻不约而同的尖叫一声，跑到了卧室里。我阴恻恻的笑了一声，想到招了，我进来了哦。这家人真是变态。客厅里挂着好几张她老公赤身裸体的油画像，看着就脏。我举着灭火器对着油画喷了一顿，这样看着顺眼多了。那2人躲在屋子里，把门开了个小缝，举着手机录像。你这个神经病，不许过来！你想干什么？难道想杀人吗？我死咬着牙，脑子里已经有100种杀他的方法了。要不是最近心情不错，病情好转，我恐怕真的控制不住要杀人。但理智告诉我，为了这2个人渣背上人命不值得。于是我去厨房找了把菜刀，把他家砸了。10分钟过后，他们家一片狼藉，看着满地的废墟，我长舒一口气，好多了。我拎着刀走到他们面前，以后再来，这刀砍的就是你们。说完，我手起刀落，把刀插在了门上。他老婆还没事，那男人倒是2眼一翻昏了过去。老公，他愤愤地想骂我，但和我对视上后又把话憋了回去。我冷笑一声，看我干什么？你老公是心里有鬼，自己把自己吓晕的。回家后，我吃了1把药才勉强平复情绪。睡觉前，我把自家监控画面截取出来导入相册，果然第2天警察就上门了。同时，那男人把我砸他家的视频发到了网上。警察一脸复杂地看着我，欲言又止。不少人看到我被警察带走，还有人拦着警察为我说话。警察同志，这小姑娘病情稳定，人挺好的，她不会无缘无故砸别人家。对呀，警察同志，别听那对恶心夫妻乱说，我家就住在边月家隔壁，离这么近，他砸不砸我家？我心里一暖，还是好人多。去警察局的路上，我看了网上的视频，营销号都专门剪视频骂我。网友恶评：我操，这也太吓人了吧！他的眼神好像要把人生吞活剥了。但是他这个精神病和我见过的不一样，我见过发病的人六亲不认，无差别攻击，他还能控制只砸东西不伤人。楼上的那又怎样？还得夸夸这个精神病，真等伤人就晚了。同时，我收到物业消息，劝我搬离。到了警局，那对夫妻还在好，那女人见到我大喊一声，直往警察后面躲。警察同志，你保护好我呀，我怕死了。那男人气得指着我鼻子大骂，就是他这个小贱人，力气大得很，把我家门砸坏了，强行入室跟强盗一样。警察同志，我申请对他执行死刑，这种败类不能活在世上。警察皱眉瞪他一眼，你还想刺激他发病？一句话，那对夫妻立刻闭嘴。这次事情比较严重，警察要单独审问我。边月，你的病情没控制住吗？这次做得太恶劣了。
他们连赔偿都不要，坚决要把你关进精神病院。你为啥这么做？我拿出我家的视频，警察看到后脸色铁青，他弄坏走廊监控，撬开我家门，进门试图虐杀我的宠物。您知道的，我有病，这2只宠物就是我的精神寄托。警察额角青筋暴起，气得拍案而起，拿着手机夺门而出。我不紧不慢地跟在后面，出去时看到那对夫妻还在装受害者。我可是怀孕8个月的孕晚期孕妇，我今年28了，这儿子就是我的命。自从昨晚之后，孩子就在我肚子里翻来覆去，要是我儿子有事，我做鬼都不放过他。呜呜！警察出去后直接怒斥一声，还在装！夫妻俩吓一跳，脸上闪过茫然。什么还在装啊？警察同志，你不能听他一面之词吧？他的犯罪证据在这摆着呢，你还想偏袒？警察气得把手机扔他们怀里，自己看。那夫妻俩越看脸色越白，尤其是那男人，他瞳孔骤缩。你家里还有监控？我捡起手机，吹了吹上面的灰尘。要不是我家有监控，岂不是任由你这个杂碎污蔑栽赃我了？你引导舆论恶意抹黑我，这视频我也会上传到网上，到时候他们怎么网暴我，就会怎么网暴你。那男人两腿一软，差点从椅子上滑下来。这次他们俩也不叫嚣了，警察问他们还要不要起诉我，他们都支支吾吾，拿不定主意。我把这边的视频一发上去，立马就爆了。之前骂我的人全都转向去骂那对夫妻，利用网友对精神病人的恐惧引导舆论网暴人家。你也叫个人，还倒打一耙，明明是你先入室虐待人家宠物，起码人家小姑娘是光明正大的进你家，你这完全就是偷鸡摸狗。天，这种人太可怕了！你还会撬锁，支持那个姑娘。要是我家毛孩子被弄成这样，我去把他腿砍了，多可怜的小猫啊，尾巴都差点被你割掉。杂种，你他妈是人工杂交出来的物种吧？你们夫妻俩都不是好东西。还有不少邻居也站出来晒出之前小群的聊天记录，这对夫妻恶心的嘴脸彻底被曝光。可他们心理素质好，日常生活根本没受太大影响，直到他们夫妻双双因为这事被公司开除，他们才恼了，又来和我商量赔偿的事。这次语气友善了不少，我家被你砸得没法住了，当时全屋装修花了不少钱，现在全要重新弄，我俩工作都被你弄没了，你赶紧赔钱吧。还有我老公副业也被你弄没了，这些事你都要负责，赔偿20万就好。我冷冷地看着他，就他们家那 KTV 风格装修要20万，什么副业？副业就是做鸭。那你们虐杀我宠物的赔偿呢？那对夫妻对视一眼，然后说，哎呀，那猫猫狗狗不值钱，到时候我去马路上给你捡一只，实在不行我让我老公带你爽一次，给你个儿子不比畜生强多了。我的拳头又握紧了，真想一拳打在他肚子上。不过我们的20万你得赶紧赔哈。我果断拒绝，不赔，1分都没有，有本事你就去告我。夫妻俩震惊地睁大眼睛，怎么会有你这么没素质的人？你打坏了东西就该赔偿啊，我们会起诉你的。起诉吧，正好我也没打算放过他们。我去宠物医院看了我的小猫小狗，好在兽医医术精湛，保住了他们的小命。之前就跟你说过很多次了，出门在外别惹事。这次的事闹得多大，你爸爸公司的员工都知道他女儿是个精神病了。月月，要不然你还是回来住吧，万一他们发疯再伤害你怎么办？我挑眉指了指自己，他们发疯还能疯得过我？爸妈张了张嘴，最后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我是不会回家住的，他们的控制欲只会加剧我的病情。从爸妈家离开后，我又找了个朋友，以朋友的名义在我们小区买了套房。房子到手后，我拿着1502的钥匙笑了，伤害了我的宠物，这事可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我一大清早就去了1502，忙着新房子的装潢，正巧1501的那对夫妻出来，我还回头咧嘴跟他们打了个招呼。法院的传票我收到了，这官司我会和你们打到底。他们没理会这话，反倒是对我房子的装潢很感兴趣。那男人张着嘴快步走过来，你在我家门口弄这个干啥？我指了指门牌号1502，我家新买的房子，你家是1501，以后咱们就是真正的邻居了。惊喜吗？那对夫妻眼中纷纷闪过一丝崩溃。女人先忍无可忍地指着1502的门口崩溃地问，不管是谁急呀，你在房子门口弄灵堂干啥？还正对着我家呀。我悠悠地笑了，当然是祭奠我的小猫小狗啊，他们被你老公虐待死了。说完，我还当着他们的面在他家门口摆上了宠物饭盆，这又是什么意思？引魂啊，他们被你老公害死，死得冤，万一要找人报仇也不至于找不到路。说完，我又紧紧盯住那孕妇的肚子，也不一定，说不定就投胎变成你腹中之子了呢。啊，那孕妇捂着肚子后退2步，却又不小心踩到我家猫的发声玩具，玩具一响，她差点左脚绊右脚摔地上，还好被她老公手疾眼快扶住了。我转过身，冷冷地勾了勾唇角，这就怕了，好日子还在后头呢。1501的人吓得都不敢怎么出门了，他们找物业找消防，说我占用走廊通道，能找的
的都找了，可没用，不让白我就撤掉，等人走了再装上，反正我有的是时间跟他们耗。我们两家阳台挨着，这方便我每晚失眠时放小猫凄厉叫声的录音给他们听，他们未赶我走也制造噪音，可惜对我没用，我有病，晚上本来就睡不着，想熬夜我熬不死他们，就这么循环往复，不到1周，他们就受不了了。隔壁夫妻开始登门道歉求饶，还试图道德绑架，我快生了，真坚持不住了，求求你别整我了，行吗？放过我吧，我受不了了，我现在整天听到猫叫都要神经衰弱了，我找人给你家小猫做场法事，行不行？我婉拒了，根本不需要，我家猫活得好好的呢。灵堂就这么摆了半个多月，直到那孕妇早产了，在医院好几天都没回来，孩子出生了，我原本考虑要不要撤掉灵堂，我虽然恶毒但有原则，想收拾他们一家还有别的办法，但没想到我刚撤掉灵堂，那个群里就公布了一件大事，小道消息1501的孕妇走了，去哪了？是我想的那个走了吗？哎呀，你笨蛋啊，就是归西了。她生孩子的医院正好是我上班的医院，听说她生完孩子本来好好的，还是个女儿呢，结果医生让她看孩子，她却一眼看到孩子屁股上长了一截尾巴，当场情绪不稳大出血，模样特惊恐，呵呵，活该，估计是想到她老公虐猫的事了吧。我看着这消息很意外，没想到这要巧，小尾巴是人类退化的遗迹，直接手术切掉就好，可她自己做贼心虚，归根结底是她老公害死了她。1501办了葬礼，却没一个人来帮忙或吊唁，可见这对夫妻平时品性多差。某天半夜，1501的男人敲开我家房门，他眼神阴鸷地死盯着我，仿佛下一秒就要掐死我。你这贱人，你害死了我老婆，还把我儿子变成了女儿，我像看神经病一样看着他。你老婆是被你害死的，你不知道吗？看着他紧紧攥着颤抖的双拳，未免大半夜又去警察局折腾，我只能友善提醒，你打不过我。他的拳头松开了，但眼神里的恨意不减。你还我儿子，把儿子还给我。我去医院查过，我精子质量非常好，这一胎100%是儿子。你那死猫是母猫，一定是你那母猫把我儿子欺负走了，你要负责。啥？我一时间都分不清谁才是神经病了。有时候接触的人多了，我觉得自己还挺正常的。你给我等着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我冷哼一声，这种人到死都不知道什么叫自作孽不可活。我本以为他又要玩阴的，没想到他把我弄到了法庭上，那边的律师一条一条状告我的罪行，但每说一句都会被我的律师有理有据的反驳回去。可那男人情绪太激动，连法官都不服。为彻底击败他，我申请了陪审团和法官共同审理此案。他私闯民宅虐杀动物的视频，以及我被刺激的发疯去砸他家的视频，网上都能找到。几轮官司下来，陪审团和法官一致认为我无罪。从法院离开那天，那男人一直跟在我身后。小丫头骗子，我要让你给我儿子偿命。我笑了，你以为我是吓大的？最该给你老婆孩子陪葬的是你。说完，我径直进了1501。当天晚上，我就听到我家门锁又发出被撬动的声音，我立刻闭上眼睛，但嘴角不自觉上扬。这么久以来，我一直克制着自己，想杀人的冲动不知压下去多少次。他先动手，我就有合理理由正当防卫了吧？可惜那男人只是在我床前站了一会儿，似乎在确定什么。等他蹑手蹑脚离开后，我家里就有了火光。他点燃了我家沙发，又把大门从外面锁死。火光映在脸上，我默默勾起嘴角，刺激，以为这样就能要我命。他好像忘了，我们两家是连着的。火很快蔓延到卧室，我跑到阳台悄悄看一眼隔壁，关着灯呢。15楼，从上往下看真高，可只要有点风吹过，火星就飘到他们家。看着被点燃的窗帘，我摇了摇头，睡觉不关窗可不是好习惯哦。为逃生，我熟练地爬到空调外机上，墙壁上的水管和我还有一定距离，但我只能从水管一点一点顺到楼下家里去。好不容易下来后，外面忽然刮了一阵大风，我仰头看着15层楼，火已经不小了。为防止殃及无辜烧到上面的人，我跑到楼道按了消防警报，过了大概5分钟又打了119，有点可惜，还是晚了。等消防员来的时候，1501的男人已经死在了家里。我有隔壁男人深夜闯入我家的监控视频和1502大门从外面被锁的证据。很快消防就查出来火因是隔壁的人故意纵火，只是我没死，他和那个刚出生的孩子却一起葬身火海。人们纷纷唏嘘，这是他活该，人见自有天收，这一家人都不做好事，在咱们小区臭名昭著。哎，说句冷血的话，死了真活该，就是可惜了孩子。可惜什么？孩子无父无母，长大了谁养啊？遇到这样的爹娘还不如一起去了。有劣质基因长大了恐怕也不是善茬。再说了，孩子的死也是他爹害的，这一家子人真损。这栋楼出了人命，咱们的房子都跟着掉价了，他到底为啥放火呀？自己做想整人家，结果自食其果，他还能怪谁？我家房子是因为他故意纵火才被烧的，所以法院判定后他家财产都赔偿给我了。房子被拍卖后如果卖出去，卖房价也会给我一部分做赔偿。1个月后我又去了保险中心，这房子买的那一天我就上了房屋险，这波我一点都不亏。等到小猫和小狗养好身体后，我又把它们接回自己身边，这次总算是没有神经病打扰我们了。